布没去成，干了2期大扫。连着预科嘛，这。上次去看瀑布没找对地方，今天决定一家人再去一次，一直念念不忘啊！必须再去一次呢，吃完就吃饭，我还走羊肉，整个脏水，吃就宰。我倒是不打你们扣，难怕得很。没有去过湾口玩玩嘛，上回是没找对地方，这要是忘了。这次我们知道怎么走了。不会，我来帮你们当导游。不行，你这个导游给当得下。是，对行。爬上巍岸呢，我要去呢。要去嘛，赶紧去做准备了吧！你们这些装备，爬山爬是爬不上去。小自信了，装备。我害怕吃不开，你几个。上回就闯荡了。绅士准备。最近嘴巴特别干，我都不爱涂口红了，换成了这个科曼变色唇膏，它会根据你嘴巴温度变成最适合你的颜色。这一支就相当于唇部精华加口红了，涂上去水润润的，很好看，唇纹都隐形了，显得嘴巴肉嘟嘟的。反复涂抹也不会显得很黏腻，在嘴上很舒服。我这支是03号色的，是这种健康又日常的气血感，红润但不夸张，素颜也能驾驭，而且这个也不怎么掉，去看瀑布也不用补了。开放喽，吃完饭就出发。看今天挺丰盛的，我倒是要换双鞋子的，给他们穿拖鞋算了。我们就穿拖鞋不怕。等一下外放了。你为什么只剩个外给把个爬山？你说呢？哎，把个放下来嘎。哪口就包个哪手指包？还嘴。招不愿你那啥还穿烂了？你都是。像这个爬山不穿防晒衣都不行啊。还是得穿防晒衣。看看个个都穿着。问题要。哦，老天啊！出发！滚！你妈疯子！哇，你自己掉队哦！还在没开始就掉队，你看。经过我深思熟虑，我还是不去了。咱们脱门的很快。他们说要爬2个小时，算了吧。拜拜，那你回去吧。好的，再见。拍点照片给你看看。上车，上车，出发。拜拜。出发了，现在去接我二姑妈。还是看不懂耶。瀑布到下快点要到楼了，就在去下走。下雨了。这不成嘛，大雨下来了吧？你瞧瞧，好不容易来到，我们在下面根本就没下雨，你看才上来上面，这个雨超级大。哦，首先我听下见了嘛，这就在些晴底了嘛，连着雨去嘛走。还没得法，这个雨。我们瞧了天气预报是晴了的。今天来的太不是时候了，我们要准备走了，然后去摘枣。看看这个大雨。云天气不挺好，到6天了，你瞧天就晴了嘎，可舒服点喽。这的吃进去不是先打吗？这大枣我也乱打的嘛。哇，好多枣。来到6天热了，正好是，穿个大香特上下去啊！看看后面那些全是大枣树，买点算了，进去只要50，在这里才要10。还有进去。1天这种大枣，买10斤嘛，那个你老表的买。两大袋6公斤多。瀑布没去成，干了2期大枣。给瀑布还是噻？还得吃啊！还得吃，还得玩。走了，我老表家蹭饭，提着大枣去。他说这个是那我爸爸他们都提前烤了。你看看嘛，路圈直接大太阳。曲折啊，天公不作美。喏，大枣来喽！表呀，吃卷去啊！各吃火锅哎，这儿。搞你的细肉。主要祝你希望。还有小盆蔬菜。开饭喽，他们在吃火锅。他们吃牛肉火锅，太晚了，我就不吃了，拜拜。